现在人们的日常生活节奏越来越快了，特别是工作压力也越来越大，很多人整天忙于工作，没有时间认真吃饭，所以导致肠胃有些问题。还有一些人即使在没有吃饱的情况下也会产生肚子胀气的情况。那么一旦肚子出现了胀气的情况，应该怎样解决呢？一、按摩肚子。首先，如果肚子特别容易胀气，那么千万不要在找生活中经常吃一些容易产气的食物，比如说红薯还有大豆这样的食物，吃多了就会使肚子胀气，让人觉得很不舒服。如果自己一时嘴馋吃多了，在吃完东西之后的半个小时可以用自己的手给自己的肚子按摩一下，也就是揉肚子。但是揉肚子要按照顺时针的方向，如果按照逆时针的方向来按肚子，有可能就会加重胀气的情况，而且也不能在刚吃完饭的时候就立刻揉肚子，这样对肠胃也是非常不好的。二、进食养胃食物。有些人肚子经常胀气的原因可能是动力不足，如果是这样的话，要在日常生活中多吃一些容易消化的食物，不要吃一些冰饮或者是油腻还有生冷的食物，这些食物吃了之后对肠胃产生的刺激特别大，如果经常吃这些食物很有可能会加重肠胃病或者是导致肠胃病。肠胃不好的人应该多吃一点小米粥或者是猴头菇等对胃特别好的食物。三、吃饭时不要说话。有些人在吃饭时喜欢说话，其实这个习惯是不好的，因为在吃饭的时候说话有可能会导致食物进入了气管，这种情况是非常严重的，如果是小孩子一不小心就会造成窒息，随时都有可能会有生命危险。还有就是在吃饭的时候说话，很有可能会将口腔里面的一些空气液咽进去，这样就会导致胃胀气，吃完饭之后就会觉得肚子很不舒服。四、进食易消化的食物。还有肠胃不好的人吃了一些不好容易消化的食物，肠子里面的细菌就会抓住这些食物进行发酵，产生一些难闻的气体，导致人经常放屁，这种情况不仅会让人觉得非常不舒服，还有可能会让人放很多臭屁在公众场合，这样就会让人很没面子，明知自己肠胃不好就一定要吃一些容易消化对自己的胃好的食物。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